家人们，哪儿卡了？主播这儿就没卡了。是不是你信号不好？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没有加关注的，赶紧加关注啊！
在北京这个季节就穿那么点还是有点凉的。对，这个穿的时候这颜料比较力比较强。好，休息一下。在干嘛呢？家人们送的小礼物，哇，好大的老虎。是的，时间啊，只不过是有空了就上线。今天晚上呢，主播有事儿，所以晚上没有把它上线，所以今天这个时间段就改成下午。点关注的赶紧点关注啊、哦！还有加粉丝团的赶紧加主播粉丝团。
家人们。关注的，赶紧点关注啊！粉丝团没有福利，主播会在粉丝团里边给大家留言，爱加不加。
迎进来，家人们。没有点关注的，赶紧点点关注啊！家人们，家人们。
这是小兔子，大家看，你们有认识这只兔子？
是气温其实挺热的。主播在北京，今天气温是14度。当然，过了清明节以后呢，这个温度会慢慢的回暖。欢迎进来的家人们。点关注的赶紧点点关注啊，夏天有夏天的靴子呀，你没见过吗？贴在身上，这样的话就特别防蚊子咬。一个是防蚊子咬，一个是防晒。所以今儿夏天我也穿一个长袖。等那个，估计得是国庆吧，不是国庆，劳动节以后，就可以穿那种长靴，然后再配个皮短裙，那样也很好。家人们，主播5点下线啊！主播再过20分钟下线。没有加粉丝牌的赶紧加粉丝牌。怎么回事？一卡一卡的，是你那里信号原因。谢谢大家的小礼物，谢谢亲爱的家人们。申请加主播的粉丝群啊，先加粉丝牌，加粉丝牌申请加粉丝群。主播下播以后会通过大家的申请，然后在群里给大家留言。
大家人们，这里好多，它要真是虫子，我就会害怕了。